年前，我刚刚获得影后便自杀，10年后，娱乐圈最顶尖的人才齐聚一堂。我的男友对着直播镜头冷漠地说道：“杀死江源的人就在你们其中，不想死就说出当年的真相。”草莓尖尖提醒您，小说正文开始喽。许烨获得影帝的时候，主持人问他：“你觉得在职业生涯中对你影响最大的是哪一位？”许烨愣了一下，缓声道出了我的名字。全场静默，因为我早在10年前自杀，而自杀前领的正好就是这个奖项。我在记忆中搜寻了许久，才记起我在哪里见过他。那是一个新人选拔赛上，所有的新人都要通过层层选拔来获得资源。许烨的长相并不出众，只是那眼睛似乎会说话，纵使是个小角色，也能生动地刻画出来。我当时只是觉得他有灵气，便将自己唯一一个复赛的名额给了他。果然，他没有辜负我的期望，在最终决赛时一举拿下了冠军。第二次相见时，他已经在我的电影中参演男二，演技虽然略显生涩，但胜在赤诚，将一个爱而不得的公子哥演绎的极其完美。之后我们就再未见到过了，因为我死在了这金灿灿的颁奖台上，成了这盛典会场上的一缕亡魂，飘散至今。许烨的话音刚落，一旁就有人匆匆忙忙递上台，将他请了下去。我定眼一看，是我曾经的经纪人。只见他对着许烨就是一顿数落，大好的日子提他做什么，也不嫌晦气。许烨微微垂着头，像是服了软。袁姐，我知道错了，只是他的眼睛微眯，不像是认错的神态。不过我一直很好奇，一个十项全能的超级偶像，为何现在提都不能提了呢？袁姐甩给他一个刀眼，想活着就别再问。许烨乖巧地笑道：“好。”我微微愣神，原来袁姐早就知道我自杀是有问题的，或许她当时也是参与者之一。颁奖台上，奖项到了最佳女主角，上台领奖的是一位青年女演员，长得很好看，举手投足间透露出一丝优雅，是我曾经很喜欢的类型。就在她拿上奖杯的时候，主持人问她：“10年兢兢业业，终于站在了这里，有什么想要说的吗？”那位青年女演员举止自然地站在话筒前，感谢江源前辈，如果不是他，我可能不会站在这里。江源就是我，因为刚才许烨的事情，现在将人赶下去实在不适合。主持人只能硬着头皮继续问道：“能说说为什么吗？”只见他眼中闪着泪光，因为他救下了差点被王导强奸的我。全场愕然，导播指挥着后台切广告，却始终切换不了。演员席还没反应过来是怎么回事，投资方和导演就已经开始一个个的离席。我听见他这样说，才从他的面容中隐约搜索到一些回忆。那是一个庆功宴，全剧组的人都在热热闹闹的庆祝着。青年女演员那时候还不过是个刚刚进入演艺圈的小女生，因为长得漂亮，所以第一次就成了前景，当了我的丫鬟。我就一个没看住，她就在我的面前被人下药。当时她全身滚烫，意识模糊，可拽着我的胳膊死死不肯放手。是王导，姐姐救救我！我不想。我无视了在场所有大佬的目光，将她带回到了我的别墅。从那以后，只要有机会，我便给她1、2个小角色磨练演技。没想到如今已经长成这样亭亭玉立的大姑娘。一阵骚乱后，导播室内传来了导播的声音，继续颁奖。刚刚出去的各种投资方和导演们也都回来，纷纷落座。青年女演员与其说是被请下去，倒不如说是被人强行嫁下去的。接下来要颁奖的是最佳编辑奖，屏幕上显现出钟飞的名字时，底下一阵骚动，因为所有人都知道钟飞是我的闺蜜。现在就算是再蠢笨的人，也该反应过来这次颁奖的不对劲。只见钟飞笑脸盈盈地走了上来，伸手接过了属于自己的奖项。站在一旁的主持人冷汗直流，颤着声音问：“您是老前辈，也创作出不少优秀的剧本，到现在为止，您最满意的剧本是哪一个？”钟飞笑了一下说道：“是眼杀，只不过还没有写完。”主持人没有听见我的名字，终于松了一口气。我记得眼杀已经拍摄成为电影，为何还要说没有写完呢？钟飞笑道：“那只是上半部，那下半部什么时候拍摄呢？”钟飞收起了自己的笑容，扫视了一下观众席，说道：“应该快了，主要看陈导的安排。”钟飞这一部分没有出什么岔子，让所有人都安心了不少。只是我注意到了他口中所说的眼杀剧本，眼杀是一个现实向的剧本，讲述的是一个女孩发现了公司上层的秘辛后，被他们用各种方式打压污蔑，最终活活逼死了女孩，对外却宣称自杀，主要塑造了管理层以利益为驱使，漠视生命的狠辣和女孩受到生命威胁时的孤立无援，人性的黑暗和复杂展现的淋漓尽致。台词中有一句话极为经典：“只要他死了，所有麻烦就都消失了，还需要什么心理负担？”这个剧本曾经名声大噪，火遍了大江南北，但我知道钟飞写的是我。10年前我领奖的那一刻是我人生的高光点，可出于种种原因，我只能以极端的方式了结自己的生命。我看着即将上台的程昱，大致猜到了接下来可能发生的事，因为10年前他是我的男友，而在我自杀时，我们正在准备婚礼。屏幕上大大的写着程昱2字。这10年，程昱将导演界的奖项大大小小都得了一个遍，今日最佳导演奖一样属于他。聚光灯打下，程昱正一步步向领奖台走去，他穿着一身黑色的西装，胸口挂着一朵白色的花，左手无名指戴着一枚素戒，他身姿挺拔，目光如炬，嘴角还挂着似有似无的笑意。他长得不算帅，但胜在气质儒雅，如今消瘦了许多，走路中带有一丝凌厉。会场内瞬间安静了几个度，每个人都紧紧盯着他。主持人擦了擦自己头上的冷汗，刚才钟飞编辑有说到眼杀还有下半部，程昱笑着点头，是，那我们什么时候能看到呢？毕竟眼杀的成绩非常好。程昱挺直了身子，从左到右将所有的观众都扫视了一遍，才缓声说道：“现在，下一秒，会场内的灯光全部熄灭，在黑暗中，尖叫和惊呼此起彼伏。足足1刻之后，舞台上的灯光才再次亮了起来，但只有一束，直直的打在了程昱的身上。他身旁早已经没了旁人，他正戴着防毒面具，独自一人站在话筒前。他对着镜头，声音蛊惑：“欢迎大家收看眼杀2。”金玉兰奖项与国内其他奖项有所不同的是，他的颁奖仪式在海上，巨大的游轮载着娱乐圈的各路明星和名流富豪朝着大海开去，一语扬帆起航，乘风破浪。一般要先在上面进行为期3日的聚会，等船开得足够远，才开始颁奖。而此时，这艘名为金玉兰的巨大游轮已经偏移了原始航线，行驶到了公海。很明显，程昱雇佣了一批雇佣兵，已经完全控制了这艘游轮。可是颁奖典礼的直播还在继续，舞台之下，明星和富豪们都因为迷药陷入了昏迷。场内出现了几个戴着防毒面具的人，将在座位上东倒西歪的人摆正，按下了椅子下方的按钮，手脚便被金属圈扣住。能够来到金玉兰的都不是什么小角色，相对应的是人数也会少很多。没一会，所有人就全部被摆得整整齐齐的靠在座位上。程昱看所有人都被靠好，冲着宴会厅顶端的防火装置发射了一个正在燃烧的烟雾弹，瞬间大量的水从天而降，原本昏迷的人被这水淋透了全身，像是落汤鸡一般，全然没有往日的体面。大部分人醒来后就开始破口大骂，只有一小部分在细细观察。可程昱并没有给他们喘息的机会，台上的大屏幕便开始播放录像带。这个录像带并不长，不过几十秒，上面都是我和程昱在一起的点点滴滴。最后一幕，我一手拿着奖杯，一手拿着匕首，在舞台的正中央割开了自己的头颅。程昱摘下了防毒面具，看向屏幕的眼睛通红，他握住话筒，声音沙哑：“我今天将大家聚集在一起，只是为了一件事，那就是寻找我的妻子江源的死因。”这下场内所有的声音都消失了，程昱并没有理会他们是怎么想的，自顾自地将大屏换了一个场景，画面中的人被关在一个极小的房间内，手脚都绑得结结
结实实，身上还插着2个电极。我隔着屏幕瞧了瞧，确认是我前经纪人袁姐。程昱没有和她多废话，直接问道：10年前江源究竟是为什么死的？袁姐的嘴巴并没有塞住，支支吾吾地说：不是都报道过了吗？因为吸毒产生幻觉，所以自杀了呀。程昱颤抖着手继续问他：你确定？小程，我知道你难受，可是法医的鉴定就是这样的。袁姐紧张的整个人都在抖筛子，嘴里的话却是一句都没有变。程昱闭上眼睛，像是做了什么决定，拿出了一个遥控器，电源接通。袁姐的身体突然僵直，嘴里发出痛苦的哀嚎。15秒后，程昱关闭电源，再次问道：我再问一遍，江源当初是怎么死的？自杀，自杀，是我当初亲自将法医鉴定给你看的，难道你忘了吗？程昱还没说话，许烨就摘掉了自己头上的防毒面具。你放屁！他要是真的是自杀，身上30多处伤，你怎么解释？袁姐看见许烨说话，愣了一下。许烨，我待你不薄，你不要胡说。我不是胡说，我亲眼所见，江源前辈死的时候，大腿和躯干全部都是新伤，这一点在尸检报告中根本没有写。许烨双眼通红，微微颤抖着手。他早就不是刚刚进入娱乐圈的新人了，但仍然没有压下自己的情绪。他对着直播镜头，情绪激动到近乎崩溃。那个，我也看见过江源身上的伤口。许烨的话音刚落，观众席就传来了一个女生。她虽然手脚都被铐住，妆容也因为刚才淋水变得狼狈，但仍然保持着体面得体的姿态。10年前，她是我的竞争对手，几乎所有的资源都要争上一争。但自从我自杀后，她的事业心就变小了许多，似乎在有意避让着什么。程昱不顾袁姐的怒吼挣扎，示意她多说一些。她看着镜头紧张地吞了吞口水。江源自杀的时候，我见过他的尸体，除了脖子上的致命伤，手臂、大腿、躯干都有明显的被殴打的痕迹。程昱深呼吸了2下，才继续问：你当时就没有起疑吗？袁姐说：那是江源躁郁症发作自残的，加上吸食致幻物产生了幻觉，就下手重了些。他的经纪人都这么说，我自然没有资格继续问了。程昱看着他，良久才将头转向屏幕。他说的是不是真的？袁姐的表情已经扭曲到了一块。小程，我给你的就是答案，别再往下问了，对你没好处。程昱轻笑了一下，像是轻轻拂去了刚刚落下的阴霾，如同一个局外人一般瞧着袁姐。下一瞬，袁姐再次传来哀嚎，又好安。10秒，无意识痉挛，大小便失禁，场下的所有人都进了声，看着程昱，如同看着一个恶魔。你还是不说吗？程昱的声音冷漠的不带一丝感情。钟飞上前按住了程昱的胳膊，小声劝解：程昱，再这样下去，他会死的。程昱淡淡的回道：那就让他死。钟飞愣了一下，眼里闪过了不可思议。也是，谁能想到10年前的程昱是个走路都害怕踩到蚂蚁的菩萨心肠，如今也要挥刀杀人了。我不敢细想这10年他是如何过来的。大概程昱那句话震慑了在场的众人，观众席又有人发声。我在颁奖前一天晚上看见他被李导拖进过房间。你放屁！李导立马反驳：那是那个臭女人勾引我。那个女星也不过是3、4线的小明星，她看着李导声音都是颤的。我都被你设计强迫过，你还敢说勾引你？江源前辈当时都快结婚了，他能瞧上你什么？李导虽然被牢牢靠在椅子上，可还在不断的挣扎，能看上什么？自然是看上我手上的资源。他话音刚落，刚刚得过最佳女主角的刘楚就上去给了他一巴掌。李导显然不能接受这样的屈辱，开始吐口水骂脏话。刘楚拽住他的头发使劲往后，迫使他痛得张开嘴，然后用橡胶球将他的嘴塞住。他终于消停了下来，可刚才说话的女演员却早已泣不成声。程昱收回了目光，转向了屏幕问道：我换个问法吧，在颁奖前3年网络上流出了一个江源多人的视频，参与的人都有谁？袁姐听见这话，瞪圆了双眼，拼命摇头。程昱，别再问了。程昱的身子往前伸了伸，你也可以不说，但下场就是现在死。袁姐整个身子都因为害怕而颤抖，最后她像是下定了什么决心，开始往外道人名：李德忠、王学义、刘一鸣、徐悦，每说一个人名，程昱的目光就要按上一份。我飘上去，想要用手捂住他的耳朵，可无论如何都触碰不到他。我不愿去回忆这段痛苦艰难的日子，也不想我所爱之人因为我的遭遇而继续痛苦。可我现在只能看着他眼中的愤怒逐渐浓烈。袁姐说了足足10几个人名后，他停了下来，而被点到的人都愤怒地辱骂着，不是在骂袁姐，就是在骂淫荡的我。可程昱并没有打算就这样放过袁姐。在流传出的视频中，录像的是一个女人的声音，她是谁？袁姐的眼睛已经浑浊，扯着嗓子哀求：程昱，你放过我吧，我想活着，我想活着，你放过我吧。程昱摩挲着手里的遥控器，似乎想要再次触发电机。钟飞上前按住了他的胳膊，他说的已经够多了，你现在把他杀了，就没人告诉你真相了。程昱转头，眼睛红得像是掺了血，是他亲手把阿苑送给他们的。钟飞拿过了纸巾，以江源的性格，这些事情不足以让他以那么极端的方式自杀，肯定还有其他隐情。钟飞说的没错，若是单单只有这样一件事，我从未想过要离开这个世界，可对方向来没有给我留活路。程昱像是缓了过来，抬手关闭了大屏幕，转向了刚才所说的那10几个人。说句实话，这10年来，程昱、钟飞都隐藏得太好，以至于这10几人中一大部分之前一直和程昱称兄道弟，看见程昱提着斧头向他们走去的时候，有人忍不住出声：拜托，咱们什么交情？你还不信我？程昱看都没看那人一眼，径直走到了李德忠李导的面前。他抬头询问刚才发生的女星：你刚才所说属于事实？女星才勉强停下啜泣：我说的都是事实。他的手机里应该还保存着一些证据。程昱点头，拽出了塞住李导嘴里的橡胶球，举起了斧头，伴随着一声惨叫，李德忠的小指滑落，鲜血喷涌而出，瞬间染红了他身上的西装，空气中忽然飘散出一股浓郁的骚臭味。程昱看着他再次举起斧头，现在告诉我，参与的人都有谁？如果不说，或者是欺骗我，下一次砍的就不只是手指了。李德忠颤颤巍巍地说出名单，与刚才袁姐说的相差无几。刚才还在叫嚣的人，现在已经沉默。程昱走到了那个说交情的人面前，似笑非笑地看着他。现在你觉得我们的交情算什么？那人害怕极了，只会开口求饶。我是被他们逼的，不是我要那样的。我要是不和他们一起，我就得死。兄弟，我真的是被逼无奈啊！你要信我呀！程昱看着他冷笑一声，我们玩个新的游戏吧。程昱指了指旁边的摄像机，你知不知道我花了多少钱才请顶级黑客编写的程序？现在这里的每一个画面都在实时直播，而官方想要挤掉我的直播，至少需要4个小时。那人看着镜头，眼睛中充满了惊恐。你疯了！程昱的脸上挂着明显的疲惫，但仍然笑得瘆人。告诉我，是谁组织你们？是谁录的像？目的究竟是什么？那人看了看摄像头，又看了看程昱，整个人都紧张的在站立。程昱可没有管他逐渐湿透的裤子，只是抬头看向了观众席的其他人。现在你们所有人都有一次机会，告诉我关于他的秘密。程昱微微垂下头，看着这位曾经的朋友，我知道你现在犯的错，出去最多待几年牢。可如果你那些不干不净的事情全被人爆出来，就不是坐牢那么简单了。程昱的声音刚落，就有人出了声。